我们现在要去航道露营区，这是最后的1.5公里的路，这是最后一个弯道了。好像就在前面的右边。到了航道露营区。这里要往这里走，反正要走这里就对了。这是我们这一次的营区。我们这边靠山的叫 B2 区，有5帐，很大。前面跟我们连在一起是 B1， 不过今天好像没人。这边的营地不用铺铺草垫，有石砖。厕所看起来非常多间呢，他们的厕所左男右女，然后超多间呢。不过可能估计所有营区都要用这一间。这里其实应该也蛮多帐的。冰箱竟然只有在这里，雨棚这一区，看来我们这一次离冰箱超级远的。但这边算蛮不错的，就是有点风景，环境蛮干净的，冰箱也是干净的。不过我觉得这样看起来最好的应该是这一区，比较独立，然后冰箱又在旁边。有风景，旁边还有一个小溪。我要开箱我跟阿普的生日礼物，阿普的已经组装好了。没错。感谢肖雨婷、肖佩兰，还有谁？我姐，还有阿普，我们还要互送。好 ，OK 了。好，谢谢各位的生日礼物，太棒了！我都快不能录了，这是不是变不能一个人拿、啊？干，要拿2边，很难拿哦。拿2个人拿，对啊，变不能一个人拿。很难拿哦。好，可以。可以。我拿完它要这变，样拿。我拿完了它变不好了。1小时，干了。礼物，这是我个人额外送的礼物。这是什么？哦，靠北哦，磨刀石啊。哦，家里用得到。它是1000番跟3000番的。哦，就是我觉得最实用的番数。哦，我有磨刀石，这感觉是有点太游戏里面才会有的东西。然后我第一次在真实人生中拿到磨刀石嘛，就是你用完就加一，然后有可能会爆，会冲爆吗？那个？还是你就是学那个魔物猎人骑马的？对，他就是弄要磨一下，那个打完每次都要磨赞！魔物猎人用很久，但我人生第一次用这个。人生online的磨刀石，我相信有蛮多人一辈子没用过磨刀石的，因为现代有一点，我还真的没用过，用坏就丢。好香哦！阿英是我们烤肉大师，好香哦！我我自己随便乱腌的方便啊。冰箱在旁边就是家乡豆腐这个是你带的吧？哦，靠北啊！蛮会演的。我以为你也会，没有，我以为你有眼屁啊！也有去买。我爸爸演个小，可以下了。好下哦，好下来。哇，这是大菜哎，几罐的哦。我觉得要再1罐。自从北韩负责咖啡以后，我就是每次都会带，就我没有骗你们。对，你好像是最近才带罐装咖啡，而且罐装咖啡，我之前没有在带的嘛，就是自从北兰这个朋友负责以后，我就会开始带罐装咖啡这样，因为他有时候会
什么咖啡玻璃壶被自己睡觉压碎啊，然后没有带滤纸，然后有一次没有带豆，就是它可以轮流出现。我操，你是怎么会那么熟啊？我有唱过，大学也唱过，好不好？敢唱过就懂哎，好强啊！大学要祝美亚生日快乐的时候要练一下。这么刚好就在现场这样。是真的最好的朋友。各位晚安。晚安，明天见。还有个 Pussy 的Pussy， Whisky， 威士忌算 Pussy 了。你吃好饱？其实没有那么难喝啦，一口喝完没有那么难喝啦。蛮难喝的。其实很顺。屁呀！我相信姐姐。进去也还算蛮干净的。我们的营区，后来问到这边海拔大概是600左右。这边的营位上面有石头铺起来，比较不会潮湿，我觉得还不错。我们刚好每个石头上面各铺一张这样。我们要吃这个。哦，你想吃泡面哦？喂喂，我们要一起吃的。哦，好。那我们去鱼子我们直接用烤的。这一片已经先切了，想要试试看那个可不可以烤到外围酥酥的那种感觉。收的差不多了，战力越来越差，留了一箱啤酒没喝完。大家都就是他们都有无奈的地方。都在可是评价一下这个营区，冰箱太远，冰箱太远了。但是没有那3张就很完美。我们的区域刚好离冰箱比较远吧？阿燕讲一下啊。我觉得遛还蛮舒服的。这次天气蛮 perfect， 而且它有那个地砖，我觉得还不错。但是我刚好射到中间有卡住了，我觉得有点堵然。而且这些是都樱花、啊，如果3月可能这边应该是啊，因为有开一点点啦，所以这几根都是只有这一根开的比较那个。现在只有这一根有开啊。可能营养刚好够。我觉得这个营区的视野很好，然后很开阔，可是它的帐其实算多的，像这边就还有3帐。对啊，然后我们这边5帐，可能是以水洗手槽过去吧。它是山樱花，叫做绯寒樱。哦，然后我们这一次很舒服，是因为刚好这一区它没有卖出去，所以我们就自己使用，这样就很舒服。对。再来是这个地方，我觉得夏天应该来不了。对，海拔不够高，600多而已。然后我觉得卫浴蛮舒服的，然后冰箱有点远，然后它的草地也蛮舒服的，觉得它没有很厚。为什么？还是只是我们遇到天气比较好？也有可能。可那边很多蚂蚁，但是是跟铺石板有关吗？很多蚂蚁啊。对对，我有看留言，好像有人说有蚂蚁。很多蚂蚁，你们帐篷应该会有点不舒服吧？我那边没有。睡的时候没感觉。睡的时候没感觉，收的时候感觉。好啦，我们要走了，好啦。拜啦。